是敏华得的就是8000分，体验的分数是。挑战者，他是来自马来西亚的朋友，现在呢在台湾念书，也希望透过这个节目呢，让马来西亚的乡亲看到他在台湾虽然孤单，认识一下陈章健同学。我是就读台湾艺术大学的陈章健，是一位来自马来西亚的美声男友。从小在马来西亚接受音乐的熏陶，3年前因为追求唱歌的梦想，我辜负家人对我的期待，放弃了前往美国进修生物学的机会，一个人来到台湾，造成家人的不谅解，所以我更想去证明自己的决定是对的。在这里我抓住了每一次演出的机会，从驻唱到选秀比赛，甚至加入了国家实验合唱团。在这个过程里，家人看见了我的努力表现，而渐渐认同了我所做的决定。因为家人的转变，让我在追求梦想能更有信心。面对接下来的挑战，我已经做好万全的准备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马来西亚的陈章健，今年20岁，现在目前就读国立台湾艺术大学音乐系，左修声乐，辅修钢琴。那么其实我现在也就像影片所说，那我在担任就是国家实验合唱团的男高音。那其实我是一个从理科转来声乐这一块的一个叛逆的小孩，所以希望就是透过这一次的机会，能够让在马来西亚父母亲看到我对音乐的执着。谢谢。好，机会命运自己选择。机会命运请选择。我选择机会。机会。哦。你看，我不是跟你讲。你跟我讲。You tell me。好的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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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卫冕四周的卢冠霖，彩排当天竟然大迟到。今天早上9:30才起床，所以有点赶。我刚刚搭计程车，赶快过来。歌词在哪？卢冠霖因为迟到，匆忙站上舞台彩排，却没想到因为对于歌词的不熟悉，在演唱时不断发生严重失误，彩排状况极度不佳。哦，好，那又被骂，又被骂。哎呦，又忘词了，又忘了一句，烦了。每次都忘不同句，要怎么办？彩排完，其实状况其实还 OK。只是还是有一些词的部分没有记得很熟，看一下恶补一下，没有办法。我希望我等一下上台我可以都记得住。可以答应你不要忘词吗？是选手，好了。OK 哦，然后忘词吗？不会，然后忘词吗？不会，不会，然后忘词吗？不会，不会，不忘词。好，冠霖请到台上来。冠霖是师范大学的，请冠霖先坐一下。今天你选的是什么歌？那我今天选了一首《袖手旁观》。然后一个人在台湾，其实我从小就没有离开过家里，都是因为爸妈就是很爱护，然后
我几乎都没有离开过家，然后第一次离开就是来台湾念书，然后一个陌生的环境，所以我有时候在听这首歌的时候，它能够，我觉得就像是我在唱的时候，它也可以表达我就是内心的无助，就是希望就是唱给爸妈听，希望爸妈会喜欢。这是一首非常好听的歌，来加油加油！知道，谢谢。特别喜欢小燕姐打的。田老师，大家好。好，我裤子也穿得上了哈。来，今天选的什么歌？是今天选的是周杰伦的《爱你没差》。爱你没差。对，然后选这首歌，因为周杰伦是我从以前到现在的偶像，希望让大家更认识这首歌，我希望可以唱的跟原唱一样好。好，来。谢谢。谢谢。你有远走的踪，失去旋转意义，下雨的天好安静，远行没有目的，距离不是问题，不爱了你的谜底，
直守候着你，在时间标准起点回忆过去，你却在永远了的基地旅行，恋爱在失温后渐渐死去。哦，对不起，这句话打乱了思绪，你要我在最爱的时候睡去，我越想越清醒。哦，爱你越真，每一点时差，我你离开这一圈给的太重，我的心找不到换日线，它在哪，我只能不停地飞，直到我将你挽回。爱你不怕那一点时差，就让我静静一个人出发，你静落下，我会回到你世界，师范大学一个音乐系。其实陈章健刚刚听你唱歌，我们每一次听到说音乐系或者学声乐的，我们都有点担心他唱歌的时候、嗯、但你一开口我们就放心了。嗯，他第一句就抓到人了、嗯、好棒，真的。因为是你写的歌吗？你怎么说？我觉得你挑这首歌挑得太好了。因为旋律写得太好了。没有了，没有。我觉得是词写得比较好。你看到没有，小燕姐讲出了大家的心声啊。对，生活不好过，坚持有点难，对不对？这个写法。小燕姐，我们现在把旋律全部拿掉，你用朗诵的试试看。小燕姐，你把那歌词拿掉，这个歌根本不会中。你让我们台上两位同学很尴尬。对对对对，真的很尴尬。哎，我们大人之间的事，可不可以不要闹笑话给他们看？也是。我再说一次，笑话了。我觉得张健。你歌选的真的很好，我常说选手选好听的歌，选真的旋律很好的歌，加了很多分，因为它会引起大家的共鸣。我觉得你真的是一个很厉害的选手。我觉得这首歌《齐秦》当年也是他很成熟的时候在唱，但我没想到你20岁可以唱出这个味道跟情感，我很惊艳啊。因为我也是觉得张健就是才20岁的这样年纪，我觉得他的台风异常的稳健，异常。对，你看起来不止20岁，你好像30岁了，长得太着急。不是，我觉得这跟你在着急，对，长得太着急，不是，这跟你在声乐团体里表演有关系，因为你在那一群在唱声乐的时候，你是不可能讲又又又，对不对？所以服装啊，服装啊，对音乐啊，从头到尾都会灌输你老成的这一面。老成很，所以你就是不止20岁的样子。嗯，但是呢，可以说你的真的从头到尾，你的台风、你的手势、你的声音的控制，几乎到完美的状态。啊，你又不一样。对不起，我有点不同的看法。我觉得，陈章健这么年轻。这个歌的唱法有点旧，我个人觉得，当然见仁见智。我同意志平老师跟小燕姐讲的话，也许你在那样的一种唱歌唱环境是会变成这样。你的脸吗？他没有这样唱啊，那他应该有这样唱吗？他好听很多，他唱的比较重，你不能唱的比较重，你再唱一次，太多哭腔，再唱一次，你住口。再唱一次，我们回头去看。我不准你唱我这首歌。Shut up, man. It's not your time, man. 回头去看一下齐秦的唱法。小哥唱法很轻柔，我有一次自己，你不要管齐秦的唱法，唱你。你不要管他，待会你唱的齐秦唱法，他就是骂你说你唱跟齐秦。因为这首歌，因为这首歌有太多人的唱法。我爱你们，我这只剩几句了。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有太多人唱过了。坐下，让人家讲完。我齐秦回答我说：“我说小哥，你的唱法是什么样的一种感觉？可不可以跟我分享？”他说：“小胖，你这个问题问得很好。”他想了一会儿，他说：“我是温柔的呐喊。”我记得齐秦跟我那一次的对话对我影响蛮深的，我后来听过很多他的歌，他的唱法你可以参考，可以学习一下。比较之下，你的对手冠霖，他因为在这舞台更熟悉，
我觉得他的唱法自然很多，也更贴近他的年纪。加油，加油，谢谢老师，老师谢谢。好，我们要打分数，来听听300万观众怎么说。好，谢谢老师们。来，这两位高手，不知道同学喜欢谁哈？你好。小哥好，我是来自世新大学的陆生，是，新闻学系啊，新闻学系的学妹，哪里来的？东北，东北哇，对，东北人，所以台北对你来讲应该很温暖，很温暖呐、啊。哦，你的故乡最冷可以到几度？现在是-28。-28？对，-28。20吧。28，好吧，-20其实跟28也没有差多少。对，也有28的时候。这已经很崩溃。对，洗澡的时候都要放暖气吧。就冬天大家都有暖气、啊、都不洗澡啊？当然会洗澡，很冷的，洗澡没有穿衣服。就家里有暖气就会暖暖的啊。啊，这样子啊？对啊。那在台北就特别温暖，特别舒服了，是吧？前几天也有一点点冷了啊。是是，好，欢迎你啊！希望在台湾的能够学习到一些不同的知识啊、嗯。好，那你喜欢张健还是冠霖呢？我喜欢卢冠霖哥哥。的爱你没差，他有承认你是妹妹吗？你干嘛、啊？吃人家豆腐好，你好。对啊，我觉得我应该比他小吧。冠霖，你几岁？我22。22，他才22。你20啊？对。那你要注意自己的状态了。啊，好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你对哥哥的，因为这边比较好吃，所以之前有点反应。哎，这太好吃了。我不，其实不是讲那个部分。啊没有。好了，来，开玩笑了。为什么喜欢冠霖哥哥？因为我觉得画面一出来就是一个美少年在唱歌，然后他的声音一放出来就跟杰伦很像啊，然后当他唱到后面还有自己的味道，所以觉得好棒啊，然后就爱他没差了啊，爱你没差了，对，谢谢谢谢。好，旁边这位姑娘你好，你好，我也是来自世新大学的交换生。你也是交换生，你故乡在哪里？安徽。安徽哇，也是很冷，合肥吗？对，哦，那个也是-10度左右吧。十度左右。好、哦，辛苦你了哈。来，那你喜欢张健还是冠霖哥哥的表演？我喜欢纯张健的袖手旁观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的歌声就比较浑厚，而且感情很丰富。就是他唱歌的时候，能让我感受到，就是他就是从马来西亚来台湾的这种孤单的感觉。然后就是他对理想的坚定，让我很感动。然后祝福你。谢谢谢谢。哇，非常会说话啊！谢谢你讲的也让我们很感动，很温馨。啊，你来台湾有学闽南语吗？阳光台语没有，多少要学一点啊！我教你最简单的，好不好？你看着我说，李家恩岛。李家恩岛。看着我说，你眼神飘哪去了？你不要飘到前面，看到老师那边干什么？再一次啊，李家恩岛。李家恩岛。什么意思？知道啊，不知道哈，没关系，不标准无所谓。你知道什么意思？帅吗？是你很帅吗？干嘛要他看着你说？我跟你有仇吗？我跟你很熟吗？你为什么突然间要跟我聊天呢？阿姨啦，你看，凊彩跟我抬杠啦。李阳公，你讲引导吧。乖。娇娇太早，自己好了，看分数来，小姐。阿姨还说不完，他终于碰上了这个对手。这个阿姨很有个性。好，来来来，我们还是要看分数的。两个人都唱得很好，我们希望你们都鼓励啊，加油！来，我们看看分数是。你管人家呢？这不是 OK 的分数，这不是乱。冠霖得的分数是。